道，勇于学，其用以尽之矣。如其私欲尽尽，天理流行，明察善恶，报应不爽，赏罚祸福，有招有应，此天之大之，而我亦如之，常养万物，功不自居，此天之大人，而我亦如之，善者磨之，恶者顺之，结果善足以扬名，恶盈以诸身。